大家好，我是方圆，欢迎收看方圆的维修笔记。前两天呢，一个粉丝寄了一个适马的镜头过来，他跟我说是不对焦了，那我们看一下他是怎么写的啊。方圆您好，70-200适马4代对焦异常，单次对焦很慢，时常对不上焦，连续对焦基本不工作，因下周使用，望维修后尽快寄回。那么它不管是单次对焦很慢呀，或者时常对焦不工作呀，基本上它的问题就是不对焦，镜头不能对焦，对吧？那么我们试一下。好，开机，按快门。按快门呢，它这个对焦数值确实没有动啊，按照正常也是这样会动的啊，它这个数值没有变动。那么像这种情况呢，基本上是对焦马达的问题。那我们打开看一下它这个马达到底是怎么了。适马镜头我发现好像对焦的问题也挺多的，因为经常有粉丝在私聊我他的适马头怎么了，然后基本上都是对焦的问题。那么具体什么问题呢？我们需要拆开看一下啊。那么这个就是它的一个主机板。这款镜头呢，方圆也是第一次维修啊，不知道到时候最终会不会翻车，我也不是很清楚。那么尽量给它搞定吧。好，慢慢的把这个前面的一个变焦筒给卸下来。那么这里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了啊，像它的这个东西就是它一个对焦的马达。方圆看了一下呢，这个马达的这个线好像也没有什么异常啊，都很正常的。那呢，我们拆到这一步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这个马达卸下来，我们清洁一下看看字啊。这个呢就是它的一个光圈组件啊，光圈组件。然后呢，我们需要把呢这些下面这些支架筒全部卸掉之后呢，才能够把那个马达给卸下来。这种呢是里面的一些导柱、导钉特别多，所以你必须要把它卸下来，才能够把这个筒子给卸下来。那么在拆的时候呢，就是需要它一些位置啊，位置你要心里做到心中有数，不然的话到时候拆下来你装都装不回去。好了，这样我们可以把这个筒卸下来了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把马达这个卡扣组件给卸下来。这样呢，这个马达就一层一层都可以往下拆了。位置一定要放好。好，这样呢，这个一个马达组件我们就分解完毕。那么接下来我们需要做的话呢，就是需要把它一个清洁的过程。
它这个马达表面一层这个黑色的一圈，其实就是它的一些磨损。那么我们先把它这些上面的脏东西给清洁掉。可以看到我这个棉签已经明显发黑了，对吧？一定要给它洗干净，洗到棉签不发黑为止。好，这样棉签已经不发黑了，那么就差不多了。那么接下来把它装回去，再测试看看方圆会不会翻车。这个马达呢清洁干净呢，那我们再重新给它装回去。装的时候呢也要稍微慢一点啊。最后呢，把这个铁架、铁环、卡扣给卡上。好，这个要跟这个地方对称才行。这边还有2颗的一个限位螺钉，把它引紧了，这样它就这个卡扣它就不会乱动的。好，这样呢，这个整个的马达的清洁我们就已经搞定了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方圆把这个镜头再全部重新装回去，让我们再测试一下。方圆花了一些时间把这个镜头全部装起来了，那么我们再来开机测试一下，看看好没好啊？看看方圆会不会翻车？因为方圆也是第一次修这款镜头。我们开机，对焦，可以看到啊，它这个马达已经在动了啊。好。这个对焦马达在动呢，那基本上应该就没什么大问题了都能够拍照了，就怕它不动，只要有动呢，肯定是正常的这样呢，这款镜头到此为止，我们就已经全部维修完毕了啊。主要是呢，可能用的时间太长了啦，里面磨损的厉害，然后呢，有一些脏的东西脱落。虽然是肉眼不怎么看得见啊，但是我们看到了棉签擦下来都是一种发黑的东西，那么就需要清洁，因为这种毕竟都是属于机密仪器，稍微有一点点东西卡了就不行。那么只要清洁掉就 OK 了。那好了，那么本期视频就是这里了，喜欢方圆的话关注一下。也希望各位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